着凉，娘，回屋吧，娘，俺求你了，娘，俺给娘无情。娘，天后，去把那柴回来，给娘烤烤。快去啊！娘，俺求你了，你回屋去。飞喜要是能回来，老人兴许就不会走。哎，现在说这些还有啥用啊？俺是说天给娘不仗义，要么春喜就不会死。啥叫不仗义？要是俺也会这么做。哎呀，有哪个娘不顾着孩子的？顾自个儿孩子就可以不管旁人了，老人可就剩下这么一个孙子。老人眼巴巴地盼着，到死都没能闭上眼。要俺说，这得怪天给。天给那是为了他娘，他能眼睁睁地看着他娘去死啊？说的是啊，这天给不是彪吗？他哪懂那么多呀？不管咋说，天给娘这事做的就是不在理。真是站着说话不腰疼，这事儿要搁到你头上，俺看你就不会这么说了。好了，都别呛呛了。叫俺说，这谁都不怪，要怪啊就得怪中央军。就是，中央军不是啥好东西。金锁娘，你还不赶紧把金锁给领回来，跟中央军混不出啥好来。还有你们，也赶紧叫孩子回来吧。俺金锁当初可是打鬼子出去的。俺家长发也是，还有俺家光义。可眼下他们打咱自个儿人了，今儿你们不也都看着了？就让他们等着吧，早晚有一天，让八路把他们都收拾了。好了，少说两句吧，这都乡里乡亲的。是啊，咱们还是赶紧把老人给葬了吧。娘，俺求你了，你回屋吧。娘，暖和过点没有？娘，娘，俺来，娘，俺来。回屋去，都回屋去！娘，回去，都回去！天给娘，春喜奶奶走了，你不过去看看呢？娘，春喜奶奶走了，你不过去看看呢？你看这炕席，这都破成啥样了？这操劳了一辈子，临了连领像样的炕席都没睡上。唉，人都没了，讲究这些还有啥用？好歹别叫黄土埋他脸上就成了。俺回家把俺家炕席拿溜来。大宝娘，咋了？大宝娘，
这又出啥事儿了？要我啥呀？大宝娘咋了？大宝，你儿子大宝回来了。啥？娘，娘，哟，俺的大孙子！奶奶，哎，奶奶，大宝，俺问你啊，你没像春喜那样是逃回来的吧？哪儿呀娘？俺们队伍到县城了，这不吕总放了2天假，叫俺回来看看。你没骗娘吧？这俺骗你做啥？哎，大宝啊，你这穿的这是中央军的衣裳吧？啥中央军？俺们家大宝也是打日本出去的。那刚才来的队伍跟你们是不是一伙的？啥一伙的？娘，村里来队伍了啊！大宝别听他的，跟你娘赶紧回家去啊！就是，管他是啥军的，只要孩子回来了就好。大宝娘，你就赶紧带大宝回去吧。那这儿，哎呀，这有娘照应着呢，快回去。成，娘，那俺先回去。奶奶，俺走了。走走。赶紧闭嘴！这不是娘给姐预备的嫁妆吗？你让她做啥？娘，这老石儿都长这么大了，俺记得俺走那会儿，他才这么大一点儿。来来来，待会儿再跟你哥亲热。娘有话跟你哥还没说完呢，快带着你弟弟先出去吧啊！来来来，出去出去。哎，这咋还破了？搁那儿吧，俺待会儿给放放。哦，哥，那俺给你放柜子里了啊。啊，比出去那会儿啊结实了。瞧，这衣服都小了。大宝，今天你填给婶子，差点把命都搭上。你这待的是啥队伍啊？早先出去，那不是也是打鬼子吗？娘，这一准是林副官那混蛋干的。俺不管谁干的，反正这种祸害人的队伍你不能待。听娘的，咱不干了，回家来。娘，你当那是咱家呢？哦，俺想回来就能回来啊？是啊，哎，大宝穿了人家的衣裳，拿了人家的粮饷，还能说不干的就不干了啊？你敢闭嘴！你懂个啥呀你？就知道爹爹挨呲儿。就是，你敢闭嘴？你敢闭嘴？你们也敢闭嘴？闭嘴！出去！出去！娘，你咋又抱回来了？娘，哎哥，你叫娘一个人待会儿，娘这会儿兴许不想见你。啊？娘不想见啊？
听娘的，回家来。这说啥也不能在中央军干了。你知道这些年，娘的心就提在这嗓子眼上，这过的是啥日子？俺不管你硬不硬，俺指定啊不放你走。娘，俺咋可能回来？今天你都亲眼看见了，俺要是回来了，那下场就得跟春喜一样，到时候咱全家都得跟着遭殃。那个林副官，可啥事儿都干得出来。啥？那照你这么说，咱就回不来了？俺委员长说了，俺们3个月，不，顶多5个月，就能完成剿共大业。到那时候，俺就回来，俺就不走了，俺在家陪着娘。哎呀，他那吹牛呢。那要真打起来，你还指不定能不能活到那一天呢。娘，你说啥呢？这帮小兔崽子在这捣啥乱呢？别说不吉利话了。行了行了行了，快去干活去吧！啊，俺哥都回来了，还下地干活啊？哎呀，你哥回来了，那咱就不吃饭了。快去去去，快去去去！这下哥没事了。行了。